家好，小妹今天就来种葱了。现在是种葱的时候，因为有一句老话说“七月葱，八月蒜”，这是七月份的时候呢叫种葱，八月的时候叫种那个大蒜，才长得好。因为之前这个地是种那个空心菜，但现在这个空心菜已经老了，不要了，所以要把这个地翻上来，要把它的头去掉。搞好的这个泥土呢，现在就开始种，先搞好一横横的，再种了。哎呀，太热了。因为种这个葱呢，平时，煮鱼也好，鸡鸭鹅炒的时候都要用到，所以呢要种一点方便啊。要给它剥开，一个就可以种一颗。一个就这样种，种下来。然后就揉一点点，它在上面生长。种的时候呢，不要种的太密嘛，它到时候会长那么大一颗的，一颗小种子长那么大一颗的葱，产量很高。好，刚种好了，你看刚才那么小一包的这个葱头，然后就可以种了一块地了。到时候这一块地全部都是葱，煮饭的时候菜下锅的时候，可以跑来摘葱回去煮，都可以，自己种有自己方便啊。好了，种好了，口也干了，去找点东西来吃。看有没有西瓜，有可能小六都摘完了。有一个不摘，你看这个根都洗掉了。哇，这边有一个，剩下这两个给它长大多一点才摘了。刚才出了太多汗了，口干了，先拿回去。来，这些泥巴清洗干净就可以打开来吃了。哇，好脆啊。哦，这个就是平时都动手去来的成果啊，很简单，省去我就不用跑到大集市去购买了，直接摘回来。像其他瓜果还有青菜也是，反正就自己种的啊，方便，非常方便。大家想体验这样的田园生活，可以来帮忙准备啊，站着干活。那我就先把它吃完了，还要继续的晚上去干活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
咱们现在就去三嫂家移那个五彩椒回去种，然后他就在里面。老乱，哎，菊花嘞，菊花，哎，哇，三嫂家的这个竹笋呢，刚刚腌制好了。原来三嫂家还有这个田螺是长长的石螺。嗯。哎呦。现在给他吐泥巴。三嫂都拿一半给我拿回去。谁帮你？我不用。来三嫂家都吃好了。又有可以有田螺拿回去，还可以拿辣椒苗。吃好。嗯，太好了。这是直接把三嫂抓，要去抓，三嫂去抓的，三嫂去抓，那个山沟里面很多人，长的，跟我平时抓的那个不一样。来，现在我就先去移那个辣椒苗先。哪里啊？去捡那套吧。啊，这个，还有一个小西瓜。嗯，你看这里长了一个小西瓜。好小一个啊，比我的拇指大一到两倍。这里还有一个更小的，还没有我的拇指那么大西瓜。我就不碰它了，听朋友们说碰了都长不大。我都想把它，哦，原来跑过这边了。火火过的农浪山来。这一颗是西瓜苗，只有一颗。这个呢就是五彩椒苗了。十多颗就够了。拔一点芦荟回去种，小时候用得到的。芦荟是不是用来做面膜的？是啊，没看到做面膜的。这个大的我就拿这个小的回去种。嗯，好了，来到这里啊，大筐小筐的呀，拿回去。都是三嫂家养的，又有鸭又有鸡哦。农村就是这样啊，剩饭剩菜啊，都可以喂鸡喂鸭。嗯，先回家了，等一下时间晚了我就不好种了，因为中午种的时候呢，这些东西是没那么容易生根，然后傍晚时候种呢就很容易生根了。啊，回家了，感谢三嫂，给了田螺还有竹笋还有这些，瓜果苗。现在就先拿过来种，种在哪里？种在地牌的。要大概一米左右才种一颗，因为它到时候长大很大一颗。这个秋葵已经老了，不要它。到时候种辣椒啊，比较经常讲。刚种进来的时候放一点肥，它比较容易生根。现在就直接种下来了。种好了，浇一下水之后，它就会很容易生根。到时候我们就期待那辣椒长出来，就可以浸泡了。这一颗是西瓜，这个芦荟种在这个位置。芦荟也是烫伤啊，或者长痘痘啊，都可以用得着。那这个是前几天小六摘的那个白云南白柚。
好了，收工了。反正自家的菜园啊，每样都种一点，方便自己日常都生活都可以用得着的。那我就先回家了，你看，太阳已经全都落山了，月亮也出来了。那就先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